家嫔生下了四阿哥，皇上十分高兴，为他赐名永成。皇上对四阿哥真爱异常，纯嫔认为皇上因此疏忽了大阿哥和三阿哥。海兰提议让纯嫔带着两位皇子去看望四阿哥，若是碰上了皇上，也可增进父子情谊。可纯嫔称大阿哥读书辛苦，只带着三阿哥前去。皇上见纯嫔养育孩子辛苦，将他晋为妃位。海兰曾提醒纯妃收养大阿哥，纯妃如今封妃，十分感激海兰。皇上到钟粹宫看望大阿哥和三阿哥，魏彦婉告诉皇上，大阿哥平日里教三阿哥识字，皇上听了夸赞三阿哥，还主动提出教三阿哥识字。纯妃见三阿哥得皇上赏识，奖赏了魏彦婉。海兰看到皇上与彦婉相遇，皇上告诉魏彦婉可以靠自己争取好门第，话语中饱含柔情。海兰感慨宫中要出第二个阿若了。彦婉将宫中的月银全部送给额娘，而她额娘仍托人传话称银子不够。燕婉知道额娘嫌弃凌云彻的身份，向他诉说心中的苦闷。凌云彻表示自己一定会努力让他过上好日子，可燕婉称自己不想让额娘和弟弟随自己一起受苦，自己年满25岁就会出宫，他不甘于做一名伺候大阿哥的宫女，现在留给自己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他向凌云彻提出今后不再见面。看着燕婉远去的背影，凌云彻心如刀割。海兰告诉纯妃皇上对燕婉有情，纯妃虽然心有不悦，却无法阻止皇上的想法。海兰称若是燕婉成了皇上的人，众人必定以为他是纯妃所举荐来拉拢皇上，这样三阿哥变成了众矢之的。海兰给纯妃献上一计。这时大阿哥大声呼唤燕婉，纯妃和海兰发现他就在房外。纯妃认为燕婉心思已经不在大阿哥身上，命人传来燕婉。谢娘娘恩典。皇上宠爱海兰，为他送来胭脂，可海兰看着精心装扮的自己，却觉得自己已经换了一个人，换了一副心肠。如意将冷宫中绣的帕子交给凌云彻，凌云彻满身酒气，说话十分不耐烦。他称自己出身低贱，没有前途，连心爱的女人也离自己远去。江雨斌冒险来到冷宫之中，为如意主仆诊病。替如意诊脉之后，江雨斌称如意身体并无大碍，只要细心调理便可痊愈。江太医接下来为锁心把脉，如意看出二人眉目传情。皇上的荷包落在寝殿之中，皇上命阿若去拿。阿若悄悄翻看了皇上床边的盒子，发现了如意曾经为皇上绣的帕子。皇后渐渐走出了丧子之痛。贵妃来到皇后宫中，给皇后展示公主捡到的冥纸。贵妃说这冥纸一定是从冷宫中吹出的，如意一定是在诅咒永莲。皇后听了决心为永莲报仇。凌云彻始终无法忘怀燕婉，整日喝酒，而燕婉在花房中的日子也十分凄苦，整日做一些体力活，受人欺凌。